你们喜欢看电影吗？最喜欢的电影是哪一部呢？我心目中排名前3的都出自意大利的大导演朱塞佩·多纳托雷，分别是《海上钢琴师》、西西里的美丽传说以及天堂电影院。其实我们喜欢看电影的一个原因，就是在那短短的2个小时内，可以忘却掉生活与工作的烦恼与压力，完全进入到另外一个平行的空间。我们在家里面使用明基投影仪的时候，觉得已经是蛮震撼了。如果用更专业的整体的设备，可以达到什么样的一个状态？定制的这么一个家庭影院和我们公共电影院比较起来，到底孰强孰弱？于是明基热情的邀请我们来参观和体验明基定制影院体验店。欢迎哭笑，欢迎哭笑。这边是我们明基全景声家庭影院的体验厅，欢迎过来参观一下。这边的话是我们180寸的透声幕布，然后这边就是明基的 W6000L。整个房间你可以看见啊，我们没有任何的音响，都是嵌入式的，很简洁。它是一个7.2.4的多声道的全景声影院啊。这前面的话是有左、中、右3个音响，这边是侧环绕2个，然后后环绕的话在那边是个天空的吸顶音响。进来后我的第一感觉就是这块屏幕还是蛮震撼的，它是一个180寸的打孔透声幕布。走近了看的话，这个幕布上面是有很多微孔的啊，所有的音响都在后面，包括 KTV 的卡包厢也是在后面，比较简洁大方。你看不见任何的音响设备，只能看见一个点歌屏、一个投影，然后一个幕布。我们这儿可以唱歌的，可以唱歌的。多大面积是比较合适的一个？首先是这个样子啊，用投影，第一个原则就是越大越好。这个有效距离来说的话，投影能打的最大画面，我们就给它弄满。从这儿到这个屏幕的距离的话，差不多是4.3米左右。看180寸的话，你也不会觉得压抑或者是对整个人眼的看的角度的话是270度，你可以看见很大一幅画面。跟着我们的镜头感受一下到底有多么震撼。是托斯卡纳的风景，五渔村、意大利的一些风景的吗？小狗上面的毛啊什么的都是清晰可见的。圣母百花，色彩、亮度、阳光感、暗部细节 ，W6000呈现都是非常完美的。素质稍微差一点的投影的话，它的亮度啊不会有这么高，色准也不会有这么好。因为明基的话主打一个色彩色准，它是100%覆盖 P3 色域的，它的色彩是非常准确的，就不会偏色。选择这种家庭影院的话，需要关注哪几个最重要的点呢？4K 是一个标准，第二个的话就是亮度啊，它是2600 ISO 流明，开启 HDR 过后的话，覆盖 P3 色域的情况下，损失1点的亮度。同价位其他的投影来说的话，至少会降低1半的亮度，整个画面是非常通透、非常明亮的，颜色不会有任何的失真。还有一些投影的话，它的亮度会标得很高，但是它的色彩整体都会失真。另外的话，投影还有一个非常关键的点，就是它的对比度。像这款机器，它虽然说用的是0.47寸小芯片啊，但是的话，它通过明基最新一代 HDR 的算法做到前驱控光，所以它整体该亮的亮，该暗的暗，细节呈现会更多。还有一个就是它的投射比 ，W6000的话，它的投射比比较大，镜头到幕布3.37米才能打100寸，但是一般来说用这种机器的话，你至少要打到120寸以上，需要咱们家里面的空间稍微大一点。厂家的话，它也有解决的办法，像我们这个机器的话，上面它就加了一个放大镜头，它能够通过这个镜头把画面变得更大。They're gonna kill you. Which ones? All of them. 5 seconds.刚刚体验了一下他们的一个叫阿丽塔的一个片子，完全超出了我对家庭影院的一个认知哈。画面的表现度、色彩、亮度、音箱的环绕感，确实是相当的震撼。个人的主观感受的话，它的整个画面的感觉可以达到95分以上了。我们去电影院看的话，有没有什么的比较？首先第一个啊，电影院它只能播放固定片源，不能实现什么快进啊、倍速啊。第二个的话，现在很多电影院啊，它用的设备的话，并没有这么好。经过专业人士调试过后的专业家庭影院，是要比80%的电影院要好。家庭影院来说方便，你能达到你自己满意的效果。咱们这个也是可以打开的，对，那个蓝色的按钮，你按一下的话就自动打开，对。那种懒人椅的感觉。这次观影给我最大的感受就是震撼，整个定制家庭影院，无论是画面的质感，还有音响效果、座椅的舒适度，都远远的高于我们传统的商业电影院，也被这套家庭影院系统种草了，只差一个大别墅。那现在就滚回去努力工作搬砖喽，拜拜。